您正在收听由懒人听书原创录制的小说《娇娘一经》，作者西行，演播为何莫言鬼语，后期制作回到起点，欢迎继续收听。这件事在朝中引起的喧闹，直到晚间耳边还未散去。皇帝放下奏章，有些疲惫地闭上眼。内侍带了几分哽咽，说道：陛下，您要小心龙体呀，尽些完善吧。皇帝摇了摇头。内侍跪下，哽咽说道：陛下，您多少吃一点吧，午膳没有用，晚膳不能再不用了。皇帝喃喃地说：难道朕真的做错了什么，天罚已向贫血？明明最近都是好消息啊，有了两件神兵利器，自己的身子也好多了，还有怀上了龙胎，贪功的碌碌无为闹事的朝臣也被驳斥赶出去，西北战事捷报频频，怎么看都是个欢欢喜喜的大年，怎么偏偏……他喃喃地说：朝政有失，朕如此熬心费力，竟然天还是要怪罪。先是日食，又要月食，是为乱纪呀。原本以为是司天台的人弄错了，但是他问道：济南郡王还说了什么？没有，就说了程娘子也推测了有月食。那这月食是吉是凶呢？这还用问吗？自然是凶了。皇帝心里再次叹口气。内侍说：要不招程娘子来问问？已经问过了，还要问什么？又不是只有他一个人能算得出。那学生能算得出，天下能算得出的人自然也有。朕与其再三再四地找他问，显得小气胆怯，还不如痛快地跟着学生打个赌，也落个坦荡自在。内侍点点头，迟疑一下，忍不住说道：陛下，这学生会不会认得程娘子？朕也这样想过，已经让黄承思查过了，这郭远不是京城人，当年其父纠正历法得了印荣，六岁的他便得了天文官，后来其父早亡，他也无人管教，成年后进京来司天台做了学生，如今已经三年了，在司天台中一向默默无闻，对天象测验很有兴趣，与司天台的同僚还没认全，更别提与程娘子交了。当时程娘子放烟火的时候，他正守着昏天仪呢，并没有看到烟火，所以没有像李茂那样受了点化。内侍笑了，皇帝还能开玩笑，可见心情还不至于那么糟。他笑嘻嘻地说：这样看来，能推演天象也不是什么难的事儿。原来除了程娘子，别人也能。没错，除了程娘子，他朝中也有这般人才。皇帝微微有些得意，笑道：程娘子也是人，又不是神仙。哎，不过笑了又旋即叹口气。不管怎么说，日食之后又月食，到底不是什么光彩的好事儿。等着吧，等十五过后
又要乱翻翻地吵闹了。按照惯例，会要求皇帝修德下罪己诏。哪里有罪？罪在哪里？不甘心呐，不甘心呐。皇帝抬手将鸡案上的纸笔拨开一边，再次闭上眼。虽然皇帝没有召见程娘子，但这并不意味着大家不会多想。夜色里，陈少坐在陈老太爷屋里。皇帝这个人从来都不是快意决断的，这一次竟然会应答一个学生荒谬的赌命之说，可见是心里必然有了十足的把握。你虽然挡了陛下招程娘子，但也挡不住别人。陈少点点头，斟茶。看来这一次是真的有月食了。月食本就不吉，今前还有日食，更为不吉呀。日者阳经，守时不亏，君之相也。日月薄食，明至道有不当者呀。陈少捧茶给陈老太爷，神情微微一顿，他忽地说道：朝政有失，天象市井，陛下当静心修德，大有变革，以消灾疫，这也是一个机会。陈老太爷接过茶，微微一笑。屋内歌姬们已经退下，幕僚们散坐。高凌波说：原来陛下那日召程娘子是为这个，是那学生一人所为，还是程娘子在乎助力？一个幕僚说：已经查过了，是那学生所为，当时在司天台吵闹一番了，想必是传到了陛下人内，陛下才召程娘子要问，结果被拦下，所以便让建安郡王去问了。想来程娘子也说了有，所以陛下才会在殿上应下了那学生郭远的请求。高凌波点点头，放下心来，他笑道：我还以那女人有通天左右日月食的法子呢。哪有那种事儿？幕僚们笑起来。笑过一刻，一个幕僚说道：这样说来的确是有月食了，那这日月连食可谓大凶之兆啊，所以啊，朝政有失，得好好的找找问题，查百官，听进言，这也是一个机会。高凌波笑着一面说，一面举起金盏。屋中的人对视一眼，都笑起来，各自举起酒碗。月食的消息被宣告开来，让京中的百姓好一顿不安。上次不也是说日食日食，结果呢，他们说的日子没来，反而突然别的日子来了，吓死人。不过到底是有日食，只是时间不对罢了，就做个准备，反正哪个日子来也得被吓一跳。因为对司天台的怀疑反而冲淡了恐慌。虽然不情不愿，腊月十五还是如期而至。当天上的月亮开始慢慢的亏现时，虽然早有心理准备，祭天台上所有人还是发出一声惊呼。而与此同时，满城响起了锣鼓声。皇帝跪拜之前看了时刻，丑时四刻，真准。而做出这个动作的还有郭远，想必皇帝的淡定让他几乎失态的要流泪。父亲，儿子终于不负你的清明，儿子这个天文官的名号再也不是个笑话了。郭远跟着俯身叩拜。满城的锣鼓声震耳欲聋，
程娇娘家中自然也不例外。半琴忍不住低声问道，娘子，这个是不是很吓人？不吓人，反而很可亲。李泌端手站在廊下，看着空中渐渐亏损的月亮。半琴问道，可亲？这是天在告诉人一些事，好的坏的都在提醒着，这难道不可亲吗？半琴似懂非懂。程娇娘说，天不欺人，不可怕，人才欺人，可怕。半琴说着，高兴地看向程娇娘。程娇娘对她微微一笑，也不可怕，也是天道。哦，半琴哦了声，虽然依旧不懂，但是还是高兴地点点头，站在程娇娘身边，继续看夜空的月亮。随着东方发亮的出现，天照的恐惧也渐渐地散去，成功地吓退天狗，救护了月亮，锣鼓收声，满城欢悦。但天照带来的影响却刚刚开始。天下有责是施政之故，请陛下下罪己诏，抚慰万民。朝政失德也并非是君主失德，臣子们不修也是失德。臣子不修，岂不是君主出令不谨？朝堂上，这样的争吵已经持续了很久了。别说站在殿内的大皇子忍不住动了动脚，缓解一下无聊，就连御座上的皇帝都难掩不耐烦。看看吧，总之一个个的都只会互相指责，谁也不肯认为自己有罪，出了事只想让自己这个天子受罚认罪。魏文帝7年8月日有食指，8年2月日又有食指，大兴接见，翻看魏文帝在位期间天文志，日有食之有18次之多。文帝明治天下，在位30年，那是文帝纠正有德。当初天坠星于东郡，始皇诛杀石旁居人萧其石，随后薨，而景公忧心荧惑守心，三不疑天高听悲，荧惑即三度。今年日食之后，西北军事大盛，陛下龙体康健，难道这就是天罚吗？这话说的皇帝爱听，忍不住看着高凌波露出一丝笑。就说嘛，根本就不是他有失德。高凌波又躬身说道，陛下，遇到天象异变，民众惶惶，还是要抚慰，历来都有宰相疑惑下罪己诏。此言一出，数位朝臣色变。高凌波继续说，为国事陛下分忧，抚慰百姓，当是宰相之职，陈相公等不会拒绝吧？说着冲陈少转身，下罪己诏，陈少怎么可能是这种人？且说一旦下了罪己诏，百姓可都是认了，谁平白无故愿意背这个骂名？按照陈少的习性，一定会坚持要皇帝下罪己诏，而坚决不会自己认错。都已经摆出皇帝国事家事皆如意大喜，可见天并不是惩罚皇帝。陈少，你还逼迫皇帝，是何居心？如果一狠心认了，那更好，将来总有机会用上的。你这个得政不休的臣子，还有什么资格位居高位？高凌波满是笑意的
眼中闪着寒光。天象是很吓人，但这吓人一般都是用来吓别人的，就如同被汉成帝杀了的宰相翟方进，万事都不过是一个机会而已。陈大人，不好意思，如今这个机会我拿到了。臣不能。大殿里果然响起陈绍铿锵有力的声音。臣无责，谢罪，不足以为天下，此乃陛下朝政之德。皇帝的脸色有些不好看，高凌波面上浮现愤怒，心里却是越发的开心。报陛下，荆南路冒平民乱。就在此时，殿门外皇承嗣提举万流芳高喊着叩头。此言一出，满堂皆惊，皇帝更是从御座上站起来，他不可置信地喝道：万流芳，你说什么？万流芳连滚带爬地进来了，将手中一封文书高举。陛下，荆南茂平刘晓彤反。反？高凌波的脸色顿时铁青。今岁下茂平旱灾，致使民不聊生，至冬七日大雪，死伤无数，遍地哀鸿。看着奏章，皇帝的手不停地发抖，神情由惊变成了愤怒。这些事为什么朕不知道？皇帝一声暴喝，将手中的奏章砸了下去。有官员站出来说道：陛下，适才查到半月前茂平递来的请赈灾的折伞被阻拦压下。谁敢？正是堂高凌波。站在一旁的高凌波脸上半点笑意也无。怎么会这样？这是怎么回事？他的确知道茂平雪灾，但是看着陛下最近喜事连连，又即将到年关，所以想要推一推再奏上。再说他看到的那封奏章灾情可没这么严重，更不会有人造反。如果真的那么严重，他高凌波又不是傻子会压下。不对不对，一定是有问题，是递到他面前的文书的问题。那文书是不全的，真正详尽的灾情报告一定在陈少等人手里，是他们故意的。高凌波一瞬间醍醐灌顶，抬头看向陈少，而陈少也正看向他。一向端正的陈相公眼中似乎闪过一丝冷笑。怪不得陈少这次硬是咬着天象有罚，要陛下下罪己诏。他哪里是要陛下下诏，分明是跟自己一般的心思，要借着这次天象来排除异己。还有谁？高凌波的视线落在已经退到门外的万流芳身上。这种急报哪里轮到万流芳这一个宦官内侍来报，敢借刘插手朝使奏报，这是犯了宦官内侍的大忌。万流芳如果不是疯了，就是有足够的诱惑要他这么做。高凌波的牙咬住。陈少，你一个正人君子竟然玩这种阴司下族的把戏，天理何在？高凌波只觉得气血冲头，耳边皇帝的声音似远似近，但这时候他绝不能认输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强声说道：陛下，臣看到的奏章上并没有说灾情如此严重。虽然知道此时此刻再说什么也没有意义了，但该说的还是要说。皇帝喝道：灾情重不重是由朕来断定的。满朝大臣齐声说道：
臣等有罪，臣等有罪，臣等有罪。这时候你们终于肯认罪了。皇帝站着冷笑说道，先有日食，再有月食，你们还不肯认罪，非要把罪归罪到朕的身上，指责朕正是失德。此大的灾情竟然瞒着朕，逼得天下不得不降下御下，你们可真是朕的好臣子啊。